我喜欢的是白小燕。你骗人！你要是喜欢我，就不会选择在这儿了。难道你没发现，在这个地方，你才是真正的你吗？你背负着你的家庭，所以在学校时，你一直都做出一副坚强、蛮横的样子来。那是为了保护自己而戴上的面具，不是吗？以后有我了，你不用再事事逞强了。林凡，我会经常光顾的，一定会把你捧成咖啡店的头牌。你松手，你松开。不松了，以后都不松了。你不松开，我怎么？